和赵又廷的婚礼可谓巨星云集，赵薇、杨子姗、陈凯歌纷纷出席送上祝福。赵又廷因拍摄电影《Manga》而组成的太子帮也西装革履齐齐亮相为新人祝福。婚礼现场，阮经天、凤小岳、蔡昌宪、黄登辉更是拉上赵又廷，模仿起了结婚照，笑翻全场。阮经天发布微博表示，太子帮终于到齐，希望赵马克永远快乐，太子帮永远不散。不少网友调侃称，看图看来婚礼现场 WiFi 信号满格呀。徐伟宁、陈汉典和 Angelababy 也乱入合影，场面热闹。优酷全娱乐整理报道。